这个战争咧烧战，老百姓是真可怜。你这个乌克兰有一寡带着囡仔来逃难的妈妈，伫囡仔脚趾片或者是衫裤来写囡仔姓名甲联络的方式，就惊到时阵囡仔惊死线，或者是爸母家己半路去互崩死的时阵，好心人会当甲囡仔送去亲情遐，安尼囡仔才袂伫个外口来流浪。一粒炮弹，搁伫咧病院停车场毁掉一台救护车。这是乌克兰南部的尼古拉耶夫伫咧奥德萨、扎波罗热和马利坡之间的三角塘。尼古拉耶夫的儿童病院扣崩，随网刚有救护车送到，不过乌军拍百姓目标搁加一个。另外伫咧东北部，乌克兰第二大城哈尔科夫嘛一直去攻击。Russia has carried out at least 54 strikes in and around Kharkiv over the past 24 hours. 俄罗斯定整理部队了后，已经开始加强攻击乌东和乌南，因为俄罗斯无承认伫咧基辅布查镇犯大屠杀。美国卫生公司特别公布卫生图，证明俄罗斯占领当地时阵，岛民众伫咧街路捡害死。美国媒体比对这受害者所踮的所在，和乌克兰政府公布影像，强调影像是真的。不过俄罗斯硬正讲会向安理会提出证据，证明俄军无害老百姓。They hit me in the face with machine gun butts and kicked me. My front teeth were also chipped. They say tried to break them, making them shout glory to Russia, and they shaved their heads, telling them that it was for hygiene purposes. They would beat us 5 to 6 times a day. 阿兵哥心里一个受到大伤害，这妈妈嘛拢真惊吓，因为找生路，烦恼家己的囡仔行到碰见，烦恼家己伫咧半路中去崩死，啊家己的囡仔谁会当斗饲，所以为妈妈伫咧囡仔的衫裤顶留下囡仔的名姓，和亲情朋友联络的方式。希望好心胸的人会当甲囡仔送去亲情朋友遐，袂永远互因伫咧路口流浪。Hello， 大家好，我是乃瑜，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第一个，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你按赞了吗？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赶紧订阅起来，还要记得按赞，开启小铃铛哦。